响这样子哦。那什么是糖尿病啊？哦，我们都会从嘴巴吃东西嘛，那吃进去之后，肠胃道消化之后就会产生养分，那其中就会有葡萄糖从肠胃道被吸收进来。那我们体内需要一种荷尔蒙叫做胰岛素，这个胰岛素呢才可以促进我们细胞使用葡萄糖。当我们胰岛素不足的时候呢，血液中的葡萄糖没有办法被身体给利用，那你就没有办法得到养分，所以会有饥饿的感觉，但是血糖却又非常的高。那除此之外，还会有一些额外的症状，包含病人可能会有喝多、吃多、尿尿很多的情形。然后呢，因为尿尿很多，所以体重因为脱水关系而减轻。这个就是一些没有在做常规身体检查的病人，比较常到门诊去求诊的一些问题。他可能会跟你讲说，最近做嘴大，很容易口渴，然后喜欢喝冰冰凉凉甜甜的东西，这样子。那明明吃的很多，喝的很多，可是体重却一直在往下降，这样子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还会合并一些额外的症状，像是伤口愈合，不容易，容易疲倦，因为身体没有办法使用足够的能量。那糖尿病要怎么诊断呢？不是说你有刚才那些症状就算啦，你有可能在使用一些特殊药品，也可能会尿尿变多，像是利尿剂。那诊断要诊断的标准，那目前呢有几个可以供大家参考的。第一个就是刚才提到的那个3多1少的症状，加上你随机验2次血糖大于200以上，这是一个可以诊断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我们请病人回去做空腹的血糖，空腹的血糖大于126，2次，也可以诊断是糖尿病。那比较标准的呢，就是请病人做所谓的 OGTT 口服葡萄糖试验，不知道在座的有没有做过这个试验？他是请病人空腹8个小时之后，然后拿75克的葡萄糖泡成300cc 的溶液，15分钟内喝下去，那有试过的病人其实会觉得不太舒服啦，因为那个糖水非常浓。喝下去会觉得容易反胃，所以临床上呢，这个方式其实渐渐的比较少临床医师在使用，但是还是会有人用，还是会有人用这样子，因为这个最标准，而且它有抽空腹血糖跟标准剂量之后的葡萄糖后的血糖，所以它其实同时有空腹血糖的诊断跟饭后血糖的诊断这样子。那现在比较新的还有一个新的就是用糖化血色素下去做诊断，因为现在大家可能看医生其实都不方便，要抽出时间来看医生，你要做2次空腹血糖，你就要跑2次门诊，那或是做葡萄糖测试要做2次又不方便又很难喝，刚喝过1次就会直接说我不要喝第2次，所以取而代之的就有一个糖化血色素的东西，所以有一些病人第1次来门诊求诊的时候，医师就会给他抽糖化血色素，看看这3个月内他的血糖值是不是就有偏高。那糖化血色素很重要的是说，它也是日后我们来做一个药物治疗追踪的一个指标。我相信大家都已经蛮资深的，大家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。那回到糖尿病的部分我们吃的食物经过消化道之后呢，会分解为葡萄糖，然后在消化道吸收到体内。那葡萄糖在小肠吸收，进入血液循环，会跑到全身去。那我们的在我们的腹部里面有一个器官叫做胰脏，那胰脏里面呢有一种细胞叫做贝塔细胞，这个看起来很像 B， 它念贝塔，贝塔细胞，然后贝塔细胞它就是分泌胰岛素的细胞啦。当我们血液中的葡萄糖浓度上升的时候，它就会受到刺激，受到刺激之后，它就会收到讯息说，我该分泌胰岛素了，它就会把胰岛素再释放到血管里面去。那呢，我们的血液就带着胰岛素还有葡萄糖在全身里面循环。
那我们的其他的身体的细胞上面会有胰岛素的受器，一个接受体。哦，当它在血糖高的情况下的话，它接收到胰岛素上面，哦，接上去之后，它就会打开葡萄糖的通道，让我们血液中的葡萄糖可以顺利的进入到细胞里面去，而得以做运用。这一章就是刚才我提到的，胰岛素接到细胞上面的受器之后，会打开葡萄糖的通道，葡萄糖进入到细胞里面，才可以被细胞所利用。那我们正常人的胰岛素是这样分泌的，这是早上6点，这是10点。假设我们早上大概9点多吃早餐，吃完之后血糖会高起来嘛？那它高起来之后呢，我们相对的胰岛素也会跟着高起来。那到中餐的时候又吃中午的时候吃中餐，血糖高，所以我们胰岛素又高起来。晚上的时候又吃晚餐，所以血糖高，所以我们自己分泌的胰岛素又高起来。这是正常人胰岛素的分泌状况。但是第2型糖尿病的病人，因为各种原因，包含说，你自己本身的体质，包含说，你是不是有其他的抗体或是其他因素，造成你自己本身分泌的胰岛素的量其实不会，因为饮食的关系而分泌足够，所以相对的你们的胰岛素是不足的。当胰岛素不足的情况下，你的血